说服自己我就长这样，但别人就会觉得你、no! 不是长这样，也发一张一样的照片出去，然后没有修这个他这样子，还不错哎，我会发现实，然后再把自己修漂亮一点，原本的照片长这样。欢迎收看《闹边出任务》，大家好，我是 Ted， 我是璇璇，还没有订阅酷比闹大学朋友们，给你三秒钟的时间，三二一，都订阅好了吧？超级热的，你看我。对啊，看你身上整个都是汗呢。而且我前阵子跟瓦仔去世新访问了5个小时，太阳就这么大，我们到底要怎么访问啊？为什么你都可以跟其他人搭档？你是什么意思？你是不想跟我搭档哦？没有啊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像我就比较专一啊，你都一直跑去跟其他人。我不想跟你吵这个。我们来看看今天的主题是什么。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马赛克特辑，你觉得照片是好什么？马赛克特辑是什么啊？就是我们今天的受访者都会被我们上一层马赛克，然后大家就会勇于表达自我，然后给予大家非常多的赞美、批评、建议、指教。那你觉得照片是件好事吗？其实我觉得爱美之心人人皆有，滤镜修图就像是第二次化妆，也没有什么不好啦。说的也是啦，你看看你抖音上面那个滤镜跟特效都开蛮凶的。这是什么意思？你跟我好说话哦。我是说，就是你开了滤镜跟特效，然后还有音乐跳舞之后，就看起来变成另外一个人。另外一个人。就很活泼啦，很活泼，很活泼。我们今天就要来问问看，大学生到底觉不觉得照片是件好事情？那我们就赶快去看看大学生的想法吧 ，Go！你有没有遇过那种很不老实的朋友，就是他照片跟他本人真的差很多？哇，可是你那种就是已经修图到一种走火入魔的程度，就他的脸长得并不是他想象的那样，然后他可能就会把他自己塑造成他觉得的那样，可是其实大家眼中的他就不是长那样。我之前有一个朋友，他照片都会修他的腿，就修得很细很长，然后会把他的脸修成瓜子脸，但他本人就跟大神一样，我就觉得有必要这样子吗？长得也没有多好看啊。我觉得就是他对他自己没自信啊，然后他就很想要交男朋友，但没有人想跟大神在一起。我是还好啊，但我听说就是朋友就可能会修到大腿肉就削一半，或者是原本150之后腿拉成170。太阳问你了，你跟我搭档也算蛮多次，对啊。那你觉得你跟我搭档不错啊，就黄金搭档啊，我自己都说黄金搭档了。好吧，那应该好像真的还不错。那我们刚才收到一个密报，就是说，资品系的同学可能会对照片的主题比较有想法一点，我就眼睛为之一亮。我有看过一个超不像他本人的，就是他会修全身，然后会修超细，然后我想说啊，他是变瘦吗？可是我看到他本人的时候超大只，他有68左右，然后可是他看起来只有50，干嘛这样骗人？等一下是残酷二选一，就是一定要选一个，就是你觉得修最大的。看不出来修哪里？看不出来吗？看不出来。黑眼圈，因为我平常出门的时候不会化妆。那个还好吧，那特效上上去，你的黑眼圈就不见了。那你们觉得这是合理范围？合理。美颜开蛮重。我是用 B612 拍的。那很正常。好，那就是残酷二选一，你们觉得在场两位主持人当中，谁修的最严重？女生吧。我觉得应该是 B6 的错了。他随便按一个都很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人工智障要开信箱喽。你生活上有什么遇到的爱情烦恼吗？或者你在感情上遇到什么难题没有办法解决吗？一起来帮你解决，然后给你一些小小的建议。欢迎到闹大学的脸书粉丝专页私讯我们，内容写下去观测站信箱，然后写下你的生活难题，或是你想要分享的故事，最后再附上你的绰号。我们会在每次观测站的最后信箱时间挑选2篇来做回复哦。欢迎大家到闹大学粉丝专页私讯我们。好，希望大家踊跃参加，谢谢你们，拜拜。你们觉得照片是件好的事情吗？因为如果到现实生活的话，可能会被攻击。我有听说，就是一个女生玩交友软体，然后她就拍照片，然后见面之后，那个男生就飙她，就直接走掉了。我觉得见仁见智吧，因为爱美是女生的天性啊，她要修图就给她修啊，你就只是看而已，就不要意见啊，又不干你的事。我觉得对自己应该是好事，但是对别人可能不是。自己就会觉得，就说服自己我就长这样，但别人就会觉得，不是长这样。有些人就是可能他很没自信，所以才要用这种安慰自己的方式，所以他自己开心就好。
我觉得某方面来说是好事，吸引别人目光的时候是好事。那另外一方面的坏事是什么？就是会让人觉得很假，最主要还是看他骗到什么程度。如果其实还蛮像的话，我就会觉得还可以接受，但如果差很大的话，就觉得这女的怎么这样啊。现在是12点，看到吗？好像看不太到哎。12点，我已经访问了一个多小时，我们现在才做到1/4吧。没错。没关系，我们会继续努力的。看两位，看两位，那我们倒退路。我觉得不是坏，是因为大家都想让自己看起来比较好看一点啊。而且现在修图应该都蛮正常的吧。我觉得还好，因为其实就像大家素颜跟化妆也有差一样。不好啊，因为就是你在骗别人啊，然后大家老实一点不是很好吗？那如果你们今天就是可能跟一群朋友出去吃饭，有一个人他就是把大家的照片拿回去之后，他就只修自己的人这样子，然后就发出去，你们看到你们心里的感觉是什么？我会觉得他这样做有点刻意，但可能他就喜欢最完美的样子呈现在别人面前。那你会不会觉得他就是故意想要用大家的丑来衬托他的美？大家都是这样的，人性就是自私，可能会很不爽吧。但是如果他修图，就是不要把我脸拉过去，我就就对，两层之内这样吗？两层之内，他真的把你用丑，你会很生气的，直接检举啊！好凶啊！就下次你拍他很丑，然后一直骂他。那你是不是天蝎座？我发现你报复啊！我也是天蝎座哎，我超想你们都是天。嘿，你终于猜对了哎！我跟你讲，我们其实没有报复心很重，我们只是会记下你们对我们的那种恩怨情仇这样。哎，我第一次猜对，我是觉得没猜，所以我可能会也发一张一样的照片出去，然后没有修这个他这样子。对比，然后就还有 before after， 然后我在下面文案我就打原形毕露，不准发，他妈的就标标我。那你的留言会留什么？之前我们刚才有问到同学，他是说他们会发一张原本的照片，然后再 tag 那个人，还不错哎，我会发现实，然后再把自己修漂亮一点，原本的照片长这样，这样没有很青春的感觉？没有没有没有，青春要用跑的。哎，没有，我自己拿那个脚架很重，然后又脸又看起来很大。而且你这样根本就是只拍我这样大大的。最好你看谁现在谁的脸比较大？你自己老实讲，谁的脸比较大？你的。对啊。那你脸本来就比较大。我就会把没修过图的照片发出去，然后顺便标注他。你是天蝎座吗？对对。你知道我们刚刚访问一组也是天蝎座，然后他跟你讲的方法一模一样。天蝎联盟，哎、欸，等等，我觉得这样会塑造成天蝎座很爱报仇，但没有，我们这只是就事论事。我们是直来直往一点，对对对，不用拐弯抹角啦。对，如果你对自己有自信的话，你就不需要修啊。我会对这个人留有就是不应该看他拍照的印象。那你内心会小不爽吗？会啊，当然会啊，谁不会不爽啊？你应该要就是连同朋友一起修，哪有人就是你自己修你自己，然后你朋友就是剩下当你陪衬？我们在干嘛？我们又不是在做慈善事业。最后就是想要问你们，就是你们会想要对那些就是很照片的人说什么？教我啊！如果真的修得很好，我也想要参考看看。可以教你自拍的吗？少修一点，看起来很塑胶。对，我觉得他有八面玲珑，从来都没有看过他这一面过。这个回答蛮攻击性，然后又就是又很不带脏。对对对，可能就是因为修太多才会没有男朋友吧。人家分不清真假啊！终于问完了，今天真的超热的，超级热。但是我觉得福大的同学真的蛮热情的，今天访问算蛮顺利的。对，就是很少拒绝，真的很感谢福大的同学，谢谢你们。那所以你觉得照片的定义到底是怎样？因为我发现啊，就是今天访问的同学，大部分对于照片的定义都比较像是，比如说我身材很干扁，但我修到就很丰满这样，要不然就是脸型可能是圆脸，然后修成瓜子脸，这样他们才觉得是照片。因为像我自己其实平常拍照我都是用 B612， 所以就不用特别修，因为它那个特效就直接可以让你看起来很漂亮。我跟你讲，修图有一个技巧，就是要留一点瑕疵。就我自己在修图的话，我就不会把那个毛孔全部修掉，因为这样大家就会觉得很自然。但我觉得
其实照片这个都是见仁见智啊，毕竟人就是个爱美的生物，所以我觉得大家就是互相尊重就好。但是最重要还是就是不要欺骗别人，就可能不要拿自己的照片啊，然后去骗别人钱或骗别人感情，我觉得这是最重要的。那其他你可能你 po 你觉得你美的照片，我觉得自己开心，就其实也没关系。所以大家到底对于照片这件事情的看法是好还是坏呢？到底欢迎留言告诉我们。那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结束了，如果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不要忘记去订阅酷比闹大学，按赞、分享，还有开启小铃铛。也要去订阅我还有璇璇的频道，那也不要忘记去看下一档节目的预告哦。那我们就下次见，拜拜。现在是 Tank 跟璇璇的修图时间，我们来教大家如何修图。我们先拍一张照片。Tank 修图的动作，我们先开美肌修饰脸，我觉得脸最重要。先从我开始修，我觉得我脸太大了，先这样修。然后我觉得我需要小鼻一点，我的脸太长了，缩一下。下巴好像有点太那个，再多一点。颧骨太高不行，下巴也缩一下好了。下巴也先，两秒都回调，回调。两秒，额头太高也修一下。把自己修得像怪物一样。储存。好，我们修完了，这就是修完的结果。欢迎收看真相说。好了，我们今天的主题是悲惨跟悲惨的故事。那我们就要来去问看看那些被拒绝或是被甩来的人的难过故事。挽回，然后后被拒绝。有点傻，在那段时间他可能已经交了多四任男朋友了吧。我可以接受地下恋情，但是男生就觉得他没办法承认这段恋情，但是该做的事都要做的。Oh my god！ 被拒绝过很多次啊，包括这一任。那你后来怎么又改变心意想答应他了？我觉得他很可怜。